马医生，小不爱曾不及安禄山造反前夜。哎，啥意思啊？我是大日本帝国武士佐藤。哦，你呀，左边疼，昨天没挨够吧？那早知道打你右边。你这么能打，我们大日本武士今天我会会你。他说他大，你看看那罗圈腿，还没有一个中国人敢打我们日本武士的脸。啊，你咋知道我是打畜生的？放开！别动！站着人多是吧？要想动真格的，你得想清楚。少废话！喂！